深读一分钟，你的健康深读馆。得了白内障，眼睛是会瞎的。白内障看不清，眼药水滴眼睛。停，深读君辟谣了，眼药水滴眼睛和预防白内障压根儿没关系。大家对白内障的认识还是有很多误区的，深读君这就把白内障专题送给你们。白内障是指晶状体透明度降低或者颜色改变所导致的光学质量下降的退行性病变。我国现有白内障患者已达6000万，未来50年每年新增白内障患者将超过50万人。白内障多见于40岁以上的人群，其中60岁到89岁人群中，白内障患病率高达80%。白内障不及时就医是有可能导致失明的。我国500万盲人中，白内障导致的失明就占46%，堪称致盲一哥。深读是个宝，常看身体好。